今天去度假村玩，因为今天是放年假，叫爸爸起来喽！切入！哦，这么早就要起来喽？因为2个乖宝贝今天放年假，你不是说要带他们去度假村玩吗？对哦，那我先去放个伞，拜拜。去家赶快起来喽！小孩就在隔壁看我的。噔噔，姐姐起来了！爸爸说今天要带我们去度假村玩。对呀，那叫妹妹起来吧。妹妹起来了！还想要睡啊？不行，爸爸说今天带我们去度假村玩呢。哦，对哦，那我赶快起床了。妹妹姐姐，赶快出发吧。哦，那你们赶快准备你们的水壶还有背包。那妈妈先去准备食物喽。那我走喽。咻！我准备好了，姐姐你的水壶呢？那我要带水壶啦。妈妈刚刚还有说要带背包，你要带你的娃娃去吗？耶，背好了。那我们的东西都准备好喽，那我们先去找妈妈吧。我想想看要煮什么菜，然后带什么去。妈妈，我也想吃冰淇淋。哦，那我们来看看冰箱有什么口味吧。顺便出来看一下。妈妈，你的冰箱怎么那么乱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昨天没有动，所以昨天还整整齐齐的。我想到了，妈妈昨天去购买了，然后直接丢进去冰箱里面，然后就变成这样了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那我们现在打开看看。怎么那么满都爆出来了？妈妈，姐姐，你们可以装在这里面哦，我们全部都带去好了，因为爸爸太会吃了，全部带去才够吃哦。那我们就一次把它装进去吧。哇，我们都装满了。妹妹，可是我们要放哪？那我去叫爸爸来帮忙抬，因为太重了。好。刚刚妹妹说这里有很大的东西要抬哦。你们要带这么多去吃吗？会不会太多了？不会啊，因为妹妹刚刚说你吃很多，所以她都把冰箱的东西全部拿去了。也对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带这么多吧。好了，那我先拿去车上喽，你们赶快来吧。好呀，那我帮忙一起拿。走喽。车子在那边呢，那边。这边。他们忘了关冰箱了，真是浪费电。我来关一下，连灯都没关。那我们也来关一下。我们要检查一下所有电器都关了才能出门哦。还有一个冰淇淋哎，我拿走吧。爸爸妈妈，那我也出发喽，冲喽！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还有。好了，系好安全带了吗？系啦。好喽，那我们出发喽。布布，终于到了！哇，好漂亮哦！妹妹，你说对不对啊？那我们赶快下车吧。哇，那我要下车喽。我现在把东西放到冰箱里喽。发生什么事啊？妈妈，我的牛奶冰，我的布丁，我的冰淇淋，我的热狗，草莓优格，一定是爸爸开车开太快，都是飞了。我没有，我们要开很快哦，安全有，驾你刚就咻，是不是在我们家？再开8个小时回去吧。我好累，我要睡觉不了。行，爸爸怎么办？像我们连胡萝卜都没得吃了。对了，那我叫车子自己回去帮我们拿吧。他又没有手。没问题。车子，赶快回去帮我们拿食物啊！是的，主人。快点，拜托你了。好的，主人。1、2、3，你看吧，车子都帮我们回去拿喽。可是回去8个小时，回来又8个小时，不是会很久吗？没有，我的车子因为没有人驾驶，它可以立马回来哦。真的吗？有多快？那你们跟我一起说立马，然后它就会回来喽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我的神奇车车，你们居然不相信它？立马。太小声喽！立马。太小声喽！立马。
大声了，它冲太快了，都撞倒我了。你看看食物，这不就回来了吗？你看看，那我哥哥以后就不用爸爸在啦，只要想出去玩就立马他就会来啊，然后这车就立马他就冲啊。哦，不对，它只听我的，因为是我的车子。那大家要跟我一起说，立马它才会走哦。快回去，立马！还一起帮忙把东西放到冰箱吧。哇，好漂亮的房子哦！哇塞，好大！关门。哇，怎么那么大？哦，这有好酷的厨房，我可以在这里煮菜。这里是桌子，刚好有4个人。那我们就去楼上参观一下吧。那我去楼上放东西喽。妈妈。订的真棒啊！果然我订的好哦。哦，肚子有点痛，厕所在哪？哦，这，你大个便，不可以偷看哦。哇，舒服啊！不要偷看。妈妈现在要把东西全部放到冰箱里，你们2个先去后面院子玩吧。听说后面有荡秋千呢。哦，真的吗？我好想玩，姐姐可以带我去吗？好啊，那跟我走吧 ，Let's go。全部都放好喽，关闭。那妹妹，我们上去放东西吧。楼上是我们的房间。哇，是这边吗？好漂亮哦，好酷哦！哇，什么酷？不放喽。我们开了8个小时呢，真是累啊。对啊，我们可是开了